队呢是按这个 Z 时代来分。什么东西 ？Z 时代。Z 时代就是95年之后出生的，就是 Z 时代。可以说94吗？不可以，这个是网络上的定义。对，网络上现在说95年之后就不行了，是吧 Z 时代，没有。实力。这个对我们很不友好哎。谁是95年之后的？95年之后。95年之后。我们对。OK， 你不是94的吗？我95，我其实。啊，老师好。对。好，那另外一队呢？另外一队就我们3个。你们3个95之后啊。好会。没有，小北都过来了，小北都自己过来了。你说95年之后出生，之后出生，我甚至94年都出道了，还出生。反正就是我，嘉尔和丽颖，我们3个一队。好，我们先宣布。他是吗？他是啊，94，他94，你看。我觉得差不多95、94差不多啊，这差不多，不用这么纠结。像我这种差了20年的还在里面，还在里面，好像表示不服气。我有什么资格表示不服气？老了。他们的 leader 是谁？他们的 leader 吴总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我们3个的 leader。我想想，我还要分 leader 吗？必须，请你尊重我们这一队，请你们尊重我们这一队。你们中间最大的是谁？小九。哇妈！几月？12月。7月。leader 是小九。哦 ，leader 是小九。好。我们今天 boss 依然是 boss，我们跟着 boss。今天就不是小九了，老 Big 九。好 ，Big 九。9个。梁哥就要开始压了。好，我今天压那个。我们去去年。不要看我们，慎重啊，少年！不要看我们。对，我还是压嘉尔哥这边吧。实有实力。别再压我们了，你换一下口味好不好？你压一下对面。没有，你刚刚一直看着我，感觉我们有一些。我没有看你，我看你是为了你不要看我。我觉得事情的发展是这样的，黄老师跟 boss 是配套的，因为 boss 跟幸运是配套的。对。丽颖一定会抽到最幸运的那个。我现在有点忐忑哎。我说太满了是不是？因为你们的运气实在是。什么意思？我怕我罩不住了。这位同学，今天的主题是青春思路，我们思路。而且今天的冰箱是蕾蕾的。哇！我为什么总觉得我在和命运作对？好，我压嘉尔哥这边，你压哪一队？那我压小九这边。OK。那我们就开始选我们的盲盒，好不好？来吧，就这样就开始了。不是，我们今天有一个不一样的，因为小北来了，我们需要叫一下小北下来。小北，是这样的，每一队派一个人拿狗粮，然后呢，蕾蕾不能参与，因为他是主人嘛。然后小北去到哪一边就先选。哦，合理。那这样我钳制住小北。对，你放手。对，狗粮我拿一下。刚才分析，他喜欢谁？他刚才比较喜欢谁啊？对，聪明。好，来吧，那我们开始吧。